唐诗三百首，悯农二，李绅。春种一粒粟，秋收万颗子。四海无闲田，农夫犹饿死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春天里种下一粒谷子，到了秋天就可以收获千万颗谷子。可是，普天下的荒地即使都变成了良田，农民还是会饿死的。再读一遍。悯农二，李绅。春种一粒粟，秋收万颗子。四海无闲田，农夫犹饿死。